JX 之前一直运行正常，可是昨天夜里第一天过境的时候，地面站没有收到卫星的遥测信号。西北测控中心第一时间把这个消息通知了咱们总体。地面站王发测控应答机发射模块切换飞机质量，连发了3次，还是没有接收到卫星所发出的遥测信号，直接失联了。切换到背机也没信号了。JX 卫星测控应答机的主备机是异构备份的，同时出现故障的可能性极低。可是已经发生了，咱们俩是咱们所先到的，其他参加过 JX 的同事身上都有任务，明天才到啊。李主任，韩光、杨光，咱们158所的同事们到了。你好，你好，你好，你好。我跟2位介绍一下，这位呢就是我们测控中心测控技术部的李主任，这位是我们测控技术部的杨工、韩工。158所关在 JX 总体主任设计师158所玉图 JX 总体主管设计师。胡所在太原出差，还有其他工作没有忙完，最晚明天下午赶到。太好了，辛苦了，小吕啊。没有，接待都准备好了吗？招待所已经安排好了，你放心。先不急，李主任，我想先了解一下 JX 在轨的最新情况。来之前提交的昨天晚上第2圈、第3圈的指令单，发射后恢复下行信号了吗？是这样，入境的时候指令已经发送，但是现在我们仍然没有接收到下行信号，切备机指令盲发后均没有反应。相关的设计文件和图纸我们都带了，近期卫星的在轨遥测数据都准备了吗？我们都在电脑里准备好了。那就一块儿找找原因，找到了问题才能对症下药。哎，没事吧？岁数大了，稍微熬个夜就头昏眼花。以前搞机头啊，几个晚上就几个小时我都不用。我先睡了。又接到了部委用户的电话，国家投了那么大的一笔经费做卫星，现在业务中断了，部委一直在追问情况。我们是不是找找别的方向？别一直盯着应答机，也有可能是电源的问题。另外，轨道有没有可能已经偏了？咱们盲发也不知道是不是对上了。电源分系统近期的在轨数据我都看了，遥测数据都在正常的预置范围之内。轨道数据我也看过了，与预定的设计轨道吻合程度比较好。不过我和关总，我们是搞总体设计的，最终的结论还是要等电源和总体轨道设计师来了才能定论。
了，但是找到一个可能性。走，去开会。高能粒子本来就是极小概率事件，何况能量大到同时影响2台产品，这有点太凑巧了吧？之前，大家一直在卫星本身的问题上打转，一直没有找到原因，所以我往外因上想了想，想到了关于前段时间看到的太阳风的预报，就去国际空间环境网上做了些查询，的确看到了相关信息。刚才等大家过来的时候，我和关总我们粗略的算了一下，是有这个可能性的。但是最终的确定，还需要做大量的运算和仿真。备气也的确是热备份，难道真的撞大运了？今年的确是11年一次周期太阳活动丰年。马上联系中科院空间组，让他们帮我们赶紧确定昨天 JX 号轨道空间卫星详细情况。好，我马上发通知过去。李主任，158所的胡所长和参与研制 JX 的同事们来了。哎呦，老李，哎呀，胡总，你提前到了。哎呀，抓紧时间办事儿，连夜坐车赶来了。咱俩就不寒暄了啊。JX 的最新情况怎么样？你看我这都气得快冒烟了。这几杠 X 是我转行政岗前最后一个信号，要是真的这么丢了，我这一辈子都过不去。胡总，你先定定神，我们已经找到了一种可能性，还在等确认。中科院那边回复了，的确在卫星在轨故障的时刻发生过太阳风暴事件。赶紧做仿真验证，确定卫星轨道以及故障时刻和太阳风暴的影响导致小高能电磁暴范围是否匹配。好。要多久能出结果2个小时以内。那还来得及在今天抢救。总体轨道岗立刻进行对卫星轨道的计算，推算出后续卫星精准的过境时间。测控西务岗组织进行指令编写，电源岗符合之前星上的能量情况，确定是否存在供电安全。另外，太阳风暴只是目前看起来可能性最大的原因，但还要等确认的结果。其他人要想一想，会不会有更深层次的原因？关仔，总体要随时掌握最新的进展，1小时给我一报。是。